那张传单盘上，生锈的消防栓，像蝴蝶离不开有花香的地方。宁静的小巷，一杯永和豆浆，我在细细品尝恬淡的家乡。想象孩子们捉迷藏，在找爱吃的糖。昏黄的夕阳，龙山寺的老墙，我虔诚点着香，守那一株希望。冰冻也为一直接等于快乐，一路蜿蜒的是淡水河，那头桥的是泰鲁格，一百乐天的性格，没弄成三怎么折，三一木雕怎么刻，这块土地上有很多很多的选择，仔细看着把家乡都装独特，我说亲爱亲爱的，我们故事说到这。那张传单盘上，生锈的消防栓，像蝴蝶。